爹。啊，阿曼。爹爹给你做的2身新衣服，为什么不穿呢？不年不节的，穿那么新鲜干什么？我知道爹特意拿出钱来，让娘在桂发横绸布庄给女儿扯的布料。娘都说了，陪您20年了，还是头一回见您关心买衣服的事儿。爹爹是高兴啊。我知道爹爹为什么事儿高兴。为什么呀？您自从结交了李光地，就很少发脾气了。又陪皇上去了一趟连云港，这心气儿啊就更顺了。你可别把你爹爹看扁喽啊！您下了这么多功夫结识李光地，不就是因为他正直有见地，在皇上面前能说上话吗？要不皇上跟前那么多王公大臣，干嘛让您陪着去看海呀？那你说说，到底是为什么呀？皇上眼里有您呀。皇上虽然年轻，可志向远大，什么事儿心里都有数，而且很有韬略。皇上天天4更起就起来批答奏书，深夜子时才睡，实在困了才喝1碗参汤。你每天待在家里，怎么知道皇上那么多的生活细节呀？啊！天子脚下，街谈巷议听来的呗。那我每天外出，我怎么听不到那些街谈巷议啊？爹真坏，不跟你说了。好了，爹爹不问了，不问了。只要你能把皇上的脉切准，爹爹就不会像无头苍蝇那样来回乱撞了。阿曼啊，爹爹写了一封奏书，却不知该从哪个路子把它递上去。自然是兵部了。打仗的事儿嘛，正路是通政司吧，找李光地或者内阁也行。爹，您挺合算的，本想花3000两银子结交李光地，到头来1两没花，倒和他成了莫逆之交了。君子之交淡如水嘛。对于那些势利小人，我是不愿意看他们一眼的。这叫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嘛。您吃亏在太耿直而又不会圆通上。贝勒赖塔大权在握，人人侧目的重臣，您不结交也不应该得罪他呀。我没有得罪过赖塔呀。还没有？您不是说他胸无点墨又贪婪，这种人权越大越害国吗？这可是我在海边对皇上说过的话，你怎么就知道呢？哦，你交通内官，皇上跟前有耳目了。我又不能升官，有耳目也没用。有用，有用，你没用，爹爹有用。想方设法把奏书递到皇上手中，就避开了内阁和通政司。这些奏书在他们那常常压下来，送不到皇上手中。爹，这事儿我可办不了，您太抬举我了。那好，那我就让李光地给我递上去。我就不信你将来没有事情求爹给你做主。爹，我明白你说的这个意思，可您明明知道这是不可能的事儿，您还故意拿来取笑我。阿曼，什么事不可能啊？我承认，有一段时间，吴启觉是来得挺勤的。他的为人才学，我都挺佩服。我想躲得远远的，可又不忍心，所以才拖泥带水的弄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好在我已经告诉他，不允许他再登门了。那为什么？既然人不错，就可以来往嘛。只要不出大个。爹其实早就知道了，爹问过你，阻止过你吗？可这是不可能的呀。为什么不可能？吴启觉有妻子吗？您怎么大白天说胡话呢？太监能娶媳妇有家室吗？什么？谁说吴启觉是太监了？啊，你以为在宫里的人都是太监吗？他可是有军功的3品带刀侍卫，堂堂正正的男子汉。爹，看看你们这爷俩，什么开心事儿啊，乐成这个样子。
啊，快去换衣服吧，李大人来了，在客厅等着呢。啊，走。哎呀，李大人，李大人，快请坐，快请坐。石大人，好消息啊！海贼又要攻打泉州了。你是在说反话，在戳我的心窝子。海贼要是占领了福州，岂不更大快人心？哎呀，好与坏分对谁而言。对于皇上来说，动刀动兵都不是好事；可对于急于出山的施大人来说，这就是好消息。此话怎讲？这不是再简单不过的道理吗？贼势越盛，皇上越忧，他就会越想改弦更张，平定台湾。他就会越思良将。平定三藩并非缺你不可，但要说到对付水贼，你可就是老独一处，别无分店了。所以我想，皇上快下旨让你复出了。自从康熙7年，我调到京城任内大臣以来，赋闲在家10几年了。10几年来，我侍郎的头发都要变白了。我常常想，我侍郎这一生还有没有机会再统帅水师，平定台湾？施大人，这个机会早晚会来的。这一次连云港海滨，你随驾出巡，你可占了大便宜了。你知道吗？皇上对你转变看法有了好感，从何开始？好感？你还记得皇上问你，是不是跟海贼有私仇？他说，你这么强烈的请缨出征海上，是不是为报私仇啊？我当时怎么回答的已经不记得了。你当时若是回答是忠心报国，不是为了报私仇，你就完了。因为不可信矫情，皇上赏识你，就是因为你说了实话，一点不觉得自己丑陋。这个我已经感觉到了，我当时很受感动。一个爱听真话的皇上，是黎民百姓的福分呐。施大人啊，我以为以你的急脾气，一定是连写好几道奏折了。但是什么时候递，通过什么渠道，还要看皇上什么时候高兴，什么时候在想什么。这很重要啊，这是很有讲究的。我怎么知道皇上什么时候开心，什么时候烦恼，什么时候高兴，什么时候不高兴？这得靠您李大人提供火候，提供时机呀。哎呀，你怎么会捧着金饭碗要饭吃呢？我哪里有什么金饭碗呀？皇上身边的人，吴启觉。他不是快把你们家的门槛都踩断了吗？吴启觉呀，我也想这么干，只是怕不大方便。有什么不方便的？于国事天下事方便，就是最大的方便。此言中肯之至啊！我只是想，我要这么做，朝野上下会有人说闲话，说我在拉裙带关系。那要看为什么而拉。人生在世，谁都有裙带关系啊。那你为什么要退避三舍呢？你是天子近臣，你怎么就不能替我说说话呢？师公啊，自从我认识了你，为你说话的次数太频太多了，这效果就难免要打折扣啊。同样的话，换一个人去说，他会有新鲜感。
经验之谈，经验之谈呐！啊，来，坐，好，请。下朝了，开门。哎，阿曼姑娘，是在等谁呀？李大人，我在等父亲散朝。编谎都编不圆。你父亲今天和内务府钦天监的人陪太皇太后到卧佛寺进香去了，他没来上朝。我忘了，我还以为他上朝了呢。啊，你要等的人来了。哎，你来了。刚才李光地跟你说什么？李大人问我在等谁，我说等父亲，让他识破了，被他嘲弄了半天。李光地可是一只长了白毛的银狐，你有什么事想瞒过他，是很难的。你敢这么说他？哎，这是皇上给他起的雅号。皇上也干这种事儿，那也太不雅了。走吧。怎么，你把皇上当成了不食人间烟火的神仙了？我记得刚跟他当侍卫时，他才8岁，晚上睡觉还尿床呢。他怕太皇太后知道了不好意思，非逼着我把他尿湿的被褥偷偷地拿到别人的院子里去。还有一回，我记得他听小太监们说，前门外的小吃摊上的炒肝好吃，就非逼着我带他偷偷地溜出宫去尝一尝。结果吃的泡肚拉稀，御医和太后一定要查出他到底吃了些什么，他到了也没把我供出来。害得御膳房的大厨们和领班全带我挨了一顿板子。这皇上也挺淘气的，和平常人没什么两样。当然没什么两样，本来就是人嘛，都是一样的人，只是托生在皇家。我听人家说，你是个很特殊的人物，不是那种人，却可以随意进出后宫。不是那种人。哎，你说的那种人是哪种人啊？不跟你说了。怪不得你那么生气的，再也不愿意见我了，还把给我绣的补子炸得稀巴烂。原来你真把我当那种人了。好了，那我现在再还给你就是了。可惜啊，你绣的是只豹子，这是3品，我现在是2品，应该是狮子。是吗？那我再绣一个，这个我拿回去了。不，我留着做个纪念。客官请。一壶碧螺春，再来点点心。好的。坐吧。来啦！哦，你一个女孩子家，在茶馆抛头露面，你父亲要是知道了，会不会说你？我们家的规矩与别人不同，我从小在海上掌舵驶船，本是平民出身，这上茶馆算什么呀？客官慢用。啊。来，喝茶。
你看什么热闹呢？没什么，一条狗。狗。妹妹，叫李富全，是后宫里的太监总管。他是来监视你的吗？那倒不至于，不过他挺讨厌的，整天长着一副狗鼻子，在后宫里嗅来嗅去，屁大点事，他都跑到皇上、太皇太后面前倒来倒去。他不敢把你怎么样吧？他是红人，你也不白呀。他是癞蛤蟆爬在脚面上，不咬人倒恶心人。你不知道，有一次他偷偷的去翻我的衣柜，去数我的袜子，看我到底有多少双。他没把那袜子都仔细拿来闻闻吧？这个是好事。今天在这儿碰上他，我倒是不怕。要是在这儿撞见你父亲，我肯定会害怕的。你尽管放心，今天就是在这茶楼里碰着我父亲，也不用怕，因为我来找你是他差遣的。是你父亲让你来找我？是不是有什么事啊？会不会是让我在皇上面前捎个话什么的？你不会推三阻四的吧？皇上啊，可立下规矩，在皇上身边的人是不能干预朝政的。虽然我知道的事情不少，可是我从来不插嘴。这么说，我给你添麻烦了，算我没说好了。你看你，我只是说立了个规矩，又没说所有的事情我一点办法也没有啊。我怎么好意思再张口求你啊？万一耽误了你吴大侍卫的前程，那我的罪过可就大了。行了，今天为了咱们的阿曼小姐，我愿意去尝试，还不行吗？说吧，你让我干什么？瞧把你吓的，这点小事摘不了你的顶戴花翎。谁不知道你吴侍卫当年救过顺治皇帝的命，连康熙皇帝都得高看你一眼啊！这都听谁说的？那你就别管了。说吧，你父亲让我捎什么话？是私事还是国事？家父会因为私事求人在皇上面前递话吗？皇上是不是对我父亲印象不佳？不会吧？你想想，若是对你父亲的印象不佳，怎么会授予内大臣又封爵呢？汉人封爵的能有几个？内大臣品级虽不低，却是个吃皇粮不管事的牌坊，这谁不知道啊？吃皇粮不管事，又拿着俸禄，还没一点风险，这可是个美差呀！多少人争着，还争不到手呢。得了，我不跟你磨牙了。你呀，这是天字号第一滑头。实话跟你说吧，不是捎什么话，是给皇上递一个奏书。举手之劳，你不会推脱吧？递奏书可是比捎个话难多了。这可是为治的事啊！要是遇到皇上高兴还好，要是遇上皇上不高兴，那可是了不得的事啊！哼，早知这样，我就不在父亲面前替你打什么保票了。瞧我自找的！你在你父亲面前替我担了保票了。行，就冲你对我这份信任，这奏书我递了，大不了挨顿板子。你呀，不会挑皇上高兴的时候递呀。好的，我一定按照阿曼小姐的安排去做，行了吧？看来啊，他们在宫里待腻了，这出宫啊，就跟小鸟出了笼子一样。走，看看去。
真是好险呐！刚才要不是吴侍卫，你今天性命不保。哪个宫的？回皇上，她是上个月进宫的宫女，她叫常桂娥。皇上不是还夸她的绣活好吗？哦，朕想起来了，起来吧。你可要好好的谢谢吴侍卫的救命之恩呐。免礼。皇上，奴才这几天见皇上为了天下的事太操心了，要不然咱们就隔三差五的出来转一转。畅春园圆明园若腻了，就到北戴河。北戴河好啊，主子上次到北戴河不是很高兴吗？若是这吴启觉，皇上，有件事朕要问问你。你跟朕这么多年，作为朕的侍臣，第一条禁忌是什么？不干朝政。哦，既然知道，那为何明知故犯呢？臣不知皇上指的是何事，臣并无越轨行为。你不用嘴硬，朕知道在你的更衣箱里有一份奏书，是施琅的，没有错吧？如果臣胡乱替别人向皇上递了奏折，那当然是违制。可臣放在衣箱里的，只是受朋友所托，帮他斟酌文字，这并不违制。哼，朕没看出来你还有这么大的本事。那朕问你，你是翰林呢，还是内阁大学士啊？难道施琅的奏折还需要你替他润色吗？这个施琅也是不懂规矩。这事跟内大臣施琅并无一点关系，是他的干女儿阿曼交给我的。阿曼？哦，就是那个带着天妃像到京城来找施琅的渔家姑娘。是的。哎，她那首天妃词朕倒记得。听说她没有离开京城，还认施琅做义父了。是的。她怎么会求到你呢？皇上不是要一张台湾地图吗？我到师府去找施琅，那天施琅不在，阿曼在，他慷慨允诺。后来，我为皇上献上的那张台湾海图，就是阿曼亲手绘制的。那份奏折，回头给朕呈上来，让朕看看是个什么折子。折子就在臣的身边。吴启觉，看来你是有备而来呀，准备随时给朕呈上来。你还说你没违制？并非臣主动呈奏折给皇上，是皇上主动要看的。哼！吴启觉，不如这样吧，你来代朕批答这份奏折，如何啊？臣哪敢如此斗胆？皇上要杀臣，也不要用这种方法呀！你是越来越放肆了。这奏折岂是你私自收藏之物啊？臣给皇上惹是非了，跟朕说说吧，对这折子有什么看法？臣不敢。让你说你就说，不管是对是错，朕都不怪你。说吧。既然如此，臣就说上几句。三藩随恶，凭皇上天威和八旗骁勇，还不是把他们个个击破了？海贼却不然，施琅所言是真知灼见，在路上他们是烈士。可趁他们离了海上，老巢之机一举歼灭于金门、厦门，这比海上作战要省时省力得多。这奏折朕收下了，回头玉门听政会上听听那些议政王大臣还有内阁大学士的想法。对了，那个施琅的义女阿曼是个什么样的姑娘？那天在刑部大堂听审时，皇上是见过的。朕不记得了，不过那首天妃词倒是很让朕感动。哪天把她请到宫里来，让朕见一见。她很腼腆，没有见过世面，一个民女哪敢进宫来见皇上？哎，能在海上驰骋的女子，可不会有你说的那种腼腆。再说她连死都不怕，难道还怕见朕吗？臣遵旨。
李公公，你年纪不大，脚力可不够啊。皇上正在午休，您二位就在这儿候着。这边。在这候着。皇上。李福全，奴才在。奴才在。那个叫阿曼的渔家姑娘来了吗？回皇上，早来了，都1个时辰了。那你为什么不早跟朕说呢？皇上睡午觉，谁敢打扰？就连亲王贝勒也不能例外呀。可这阿曼不是亲王贝勒，他是朕请来的贵客。这。哎，今天你可说错了，要说阿曼姑娘好。姑娘好。恭请皇上圣安。快起来吧。姑娘，今儿个可是日头从西边出来了，就连王公大臣来面圣都没见皇上出来接呀。若说接的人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太皇太后。李福全，今天你的话太多了，朕迟早把你的嘴给封上。别呀，皇上，你就可怜可怜奴才，你把奴才嘴封了，谁来给您传话啊？不是？姑娘，里边请吧。皇上，臣就不进去了。你就在外面守着吧。谁让你搬小屋子的？赐座。民女是河阳的人，敢坐在皇上面前，不让我跪着讲话，已是天大的恩典。况且这也不太合规矩，太越礼了。朕没有想到，阿曼也是个这么守规矩的人。不过这规矩，也都是先人或者先皇定的。他们定规矩的时候，也不知道500年以后，这一切会变成什么样子。规矩哪有一成不变的道理啊？皇上说的是，这世上的事啊，都是变来变去的，有时往好了变，有时啊就往坏了变了。有时往好了变，有时往坏了变。跟朕仔细讲讲。我从小在海上长大的，风里来雨里去的，也讲不出个子午寅卯来。哎，就拿我们女人缠足来说吧，本来是件坏事，把好好的一双脚给裹成残废了。走起路来一扭3晃，一阵海风都能吹个跟头，那有什么好的？阿曼，你没有缠足吗？裹成3寸金莲，那在船上使帆掌舵的还能站稳吗？为了打鱼吃饱肚子，我们渔家女可顾不得美丑了。不过我们那儿的人到现在都很感念顺治皇帝，是他下了道谕旨，不许民女再裹脚。可是后来不知怎么回事，皇上您又下了一道令，又让裹脚了。你该死，敢当着皇上的面诽谤天子！朕下这道谕旨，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啊，算是妥协吧。本来剃发的令已经惹怒了你们这些汉人，如果再因为缠足这样的小事激起民怨，岂不是因小失大吗？那皇上是不知道裹足之害呀。朕怎么会不知道呢？
可是你们这些汉人偏偏反对。有个叫王熙的左都御史给朕上了一道奏折，非得要解除禁令，准许汉人民女裹足。我若是皇上您，非杀了这个混蛋御史不可。你大胆！快跪下！这可是杀头之罪，没规矩。我说错什么了？李福全，他头一回进宫，说错话又怎么了？你比皇上还凶。你看人家皇上多和气啊！哎，这刚才还说自己不敢违规乐礼，怎么说着说着坐下了？朕跟你开玩笑的，坐吧。皇上一言九鼎，岂可有戏言？哎，阿曼，朕刚从你嘴里听到点新鲜词儿，怎么一转眼又变成陈词滥调了？今天呢，咱们把所有的规矩还有陈词滥调都抛开，朕喜欢这样无拘无束的和你聊天。来，坐这儿。你还真敢坐呀？去，给阿曼姑娘拿点朕最喜欢吃的豌豆黄，给她尝一尝。这宫里的点心啊，在外面可是吃不着的。尝尝。怎么样？面糊糊的，不觉得好吃，比不上我们那儿的鱼丸。你没福气，连太皇太后都爱吃豌豆黄。人的口味千差万别嘛，朕也不喜欢吃肥肉，却有那么多人喜欢吃肥肉，朕也不能说这肥肉不好吃啊。哎，听说过那句话吗？略表情意。琴嘛，弹琴。不是芹菜的芹，这略表情意啊，就是说，从前有一个人特别喜欢吃芹菜，他就觉得这芹菜啊是世间最好吃的东西，所以但凡遇上送礼的事啊，他别的都不送，只送芹菜。我就最讨厌那芹菜的味儿了。就是嘛，所以朕也不能逼着你非得说这豌豆黄好吃，不是？其实这豌豆黄一点都不好吃。好吃，皇上说好吃就好吃。你看，人家李福全都会说话呀，你看你多不会说话呀，朕天天就听这些话。行了，退下去吧。走，走，皇上今儿个高兴。阿曼，这么长时间了，为什么不回福建老家看看呢？渔村还有吗？船烧了，网破了，村子也毁了。不是实行迁界禁海了吗？离海边30里以内，早都没人烟了。荒郊野地的，回去干什么？朕推行禁海迁界，其实是防止海贼从沿海渔村得到粮食，也是为了保护沿海的黎民百姓啊。没想到你们有怨言，把海贼讨平消灭才是根本。躲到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？那么好的海，不让下海打鱼捞虾，这项禁令把渔民活命的路都给堵上了。凡事有一利必有一弊。你说的对，讨平海贼才是一劳永逸，治标不如治本呐。你就别等了，来吃饭吧。孩子们都饿了，饭菜也都凉了。你们先吃吧。你们吃吧。哦，吃饭了，又饿死了。
我都说过多少次了，食不言，寝不语嘛。你也来吃吧，这孩子有福气，没准皇上赏饭吃了呢。我是担心阿曼这姑娘没有见过世面，万一在皇上面前说走了板，军前失礼，那可是要犯杀头之罪的。谁说阿曼姐没见过世面？刑部大堂上不见过皇上了吗？对呀，皇上不会难为一个渔家女子的。阿曼小姐回来啦！爹，你可回来了，你爹等你都快急疯了。快坐下吃饭。行了，什么也别说了，吃饭吧。你们快吃吧，皇上已经请我在宫里吃过了。姐姐上了几盘子肉啊？你就认得肉，皇上吃的是山珍海味、猴头燕窝。燕窝能吃吗？燕窝不就是一滩烂泥吗？阿曼，皇上今天怎么这么破例啊？来，你没有说错什么话吧？怎么没有？我还说啊，我若是皇上啊……嘘，就这一句话，你就犯有杀头之罪啊！太监也是这么吆喝我的，可是皇上没生气，他还赏我做，让我吃了宫中的豌豆黄呢。咱家阿曼这孩子就是有福气，没事就好。不过你没听说吗？伴君如伴虎，只许去这一次啊。皇上挺和气的，真的不像虎。阿曼，来坐。皇上都问你什么了？多了，问我讨贼的事儿、进海的事儿。那你是怎么回答的？实话实说啊，我说进海害了渔民。这么说，皇上你还了得？皇上还真没发怒，他还说有一利必有一弊，又说治标不如治本。看来呀，皇上是想从你的嘴里知道福建进海之后的真实情形。我看啊，皇上是要发兵了。哦，你怎么知道？我给您递折子的事儿，皇上不但没有责怪我，反而还说了好话。这个吴启觉，还真能办事儿。要知道，这可是伪制啊，要担风险的。爹，您就放宽心吧。我再给您说个好消息，您主张将海贼消灭在东南沿海的折子，不仅通过吴启觉交到皇上的手里了，而且皇上还很当回事儿，也许很快就会召见您了。当初我真担心吴启觉没这个胆量呢。他鬼着呢，他故意半遮半掩，让皇上主动要，这样他就逃脱了伪制的罪名。这事儿看来当初考虑不周啊，让你去，皇上会对我印象不佳的。没您的事儿，人家吴启觉早把您摘得一干二净了，全都推到我的身上了。骗小孩子的把戏，那人家还不怀疑我在背后指使啊？你别自作多情了，看来皇上根本就没有疑心你，要不然怎么会召阿曼进宫呢？这样吧，以后还是少抛头露面为好。看看，眼睛瞪那么大，见鬼了，这是好事儿。你们懂什么？一个丫头疯疯癫癫的到外面乱跑，成何体统？只此一回，下不为例。怎么了？不就是去见见天子吗？他又不是老虎，还能咬去我一块肉不成啊？阿曼啊，你没听说吗？宫中现在正在选秀女，这次不光选满人，连汉人也在其中。哦，我明白了，爹爹是怕女儿被皇上看上，留在宫中当秀女。哎呀，你呀，你以为选上秀女是好事？有你哭的时候。若真能选上秀女，那可是咱祖上积的德呀。万一再选上个常在答应或者封个贵妃什么的，那您老人家可就是国丈爷了。你，哎呀，你这个丫头啊，别说选上宫女了，就是选上皇妃又能怎么样？待在宫里永远见不着天日。有的人在宫里守了一辈子，皇上都不认识他。我们不想攀龙附凤，只想找一个踏踏实实的人家好好过日子，吃糠咽菜。阿曼，苦也是甜呐。爹，您还当真了？那你也太高看女儿了。就我一粗野丫头，皇上他不会看上我的。
咱阿曼姑娘就是有福气，咱不高攀。我看那吴侍卫就挺不错的。啊？娘，吃饭，吃饭，吃饭。去媳妇有家室吗？贵妇水贼，你可就是老独一处，别无分店了。所以我想，皇上快下旨让你复出了。厉光帝可是一只长了白毛的银狐，你有什么事想瞒过他，是很难的。一个爱听真话的皇上，是黎民百姓的福分呐。